开箱一款价值3000多的唐山版遥控车，看到底什么样。打开箱，说明书、贴纸、2.4T 的遥控器和遥控器的说明书，把这个保鲜膜起掉，拿出整车，尺寸约65厘米，看看车头，因为这个是竞技版本，所以前脸更时尚、更个性。这个车是依据真车的结构和外观制作。再看侧面，侧面这个后视镜可以折叠，门把手、脚踏板。再看车尾，后雨刷器、高位刹车灯，还有这个油箱。这款车有三个颜色，有浅草绿色，有金属绿色，还有这个金属银色。咱们准备通上电，测试一下车的功能。第一步，打开遥控器，会亮起。开启车壳的方式，把这后边这俩顺过来，前边这两个突出的轻轻一摁，然后车壳一抬就打开了车壳。这个是车电池仓电池，红对红，黑对黑，插上开关打开，转向，现在对上频了。前驱、后驱，这拨到这儿，四驱，这个是高速档，全比例转向，这个方向盘是水动的，看见没？然后还有天窗和行李架，非常的漂亮。唐山版这个灯光也是一大亮点，有几种模式可以切换，咱们来试一下。第一种模式，这是近光灯、远光灯、警示灯，警示灯开启，这个雾灯也可以关闭开启。再看车尾流水灯，加了熏黑处理，还有这个高位刹车灯，非常漂亮。转向的时候还有转向灯，转向的时候包括这个后视镜的灯光也会亮起，非常的逼真。先测试一下力量如何，拉我100多斤，看能不能打动。准备走走，哎，还真行，看来很轻松啊，拉100多斤，力量确实不错，如果拉一个小孩小朋友会更好玩。现在已经测试完毕，觉得咱们国产遥控车做得还不错的朋友，双击屏幕点赞，感谢支持。